外面一直下着雨。反正是接下来半个月的时间一直都是雨，大雨中雨，小雨不停。还有一把这个是天鹅绒。一把粉色的结狗。这些剪下来的小花又可以用了。现在我们这当地人拿货，它不分 AP 等级，它就是分3排头、4排头这样来分的。4排头的价格要比3排头的价格贵一些。这个就是4排头的，但这一排在里边是看不见了已经。反正是戴安娜在我们这边卖的还算是比较多的。但是它这种的话，就是会有叉质，分叉的一个质，上面不是一个整的。这是一把卡布奇诺，花头不算大，偶尔有几只大的，整体的话算适中吧。今天挑这一把还是带这个红边的，有的卡布奇诺整体颜色都可暗。最后还有2把自由，这个花，这个是今天刚到的，看着还行，应该烂的应该不多这次。这会儿又下大了起来。那个扫地的老太婆她一直都在这儿。时不时在我们门口晃荡晃荡，他在这晃荡的时候，我就把门关上。自从给他闹掰了之后，他跟我们邻居的关系是越来越好了。我也想不明白他这种人有什么可嘚瑟的。像一般出了这种事都是巴不得跑远一点，而他呢是非得在我们门口晃荡晃荡，生怕别人不知道他做了什么事儿。所以呢，我全当看不见他。收拾好了，这是一些剪掉的小枝的，下午可以用来插花了。今天吃意大利面，好香。外面的雨是一直停不下来的，一下雨天就更冷了。这个是这几天又积攒下来的小花，就做一个这种小提篮的，正好当一个样品。教师节打样品，还有昨天断头的几只肉神都留着了。戴安娜平常卖的比较多，像粉雪山一般，顾客到店里选的话，都会选这个戴安娜。我感觉花是粉色的，结果也是粉色的，整体都太粉了。这个配色有点一言难尽呢，插出来肯定没那么好看。穿好了。就是感觉色系有点太统一了。教我英语实在是太难了，难死了。哼，我会。外面的雨是越下越大了。ruler pen ruler